这是哪儿啊？废话，再来。你看到什么？这是哪儿啊？哪儿？啊，那是送你回家，你的老家。你不能说梦插句啊！像你这样的人留着一点用都没有。今天你背叛重庆，明天你就能背叛我们啊！橘子，老规矩。干什么？出去，我们保命，饶命，饶命！